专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肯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宪，赏善罚恶定世人。伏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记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亦成显明。二目守玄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子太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甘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人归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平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吼愚谋。比见弱小事全入善，以富压贫利令智昏。犯者反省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仗为己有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善财善省，大肆虚名佛家译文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缠困真人。克己峻严难处下，文恶庄容闻道明冲。纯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气粗浮躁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。至诚无息暗示无欺，二六圣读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效白水一生洁清。民不伤察直不逆战，大忠至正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敬以收身，与汤罪己节咒罪人。无信一说行无偏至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。无临凡戒非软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悟但改不有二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能义则民则丰。曾子三省刻竹替己，黄香正心下凉冬温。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则教百姓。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侍卫孝周。同气连枝常整大备，中有弟恭今有日坤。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有
得后辈加言义行，婆媳妯娌不得有事，鸡肠鸟兔姑嫂不宁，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引见兄弟非是己心。夫和不顺五谷其色，阴阳调和相近服宾。取有弊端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相视贵重。存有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愿力道合。君人城中国有真祥，君霸臣间民不劳生。敦仁秉德化暴力，收礼诚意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其心明鉴，屈原胆诚不孤德品。正歌代旦精进不懈，半言直谏常有未争。今时古乐今乐古人，举世混浊唯我不能。三论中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乾坤朗朗，仙尘无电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，星斗惟尔万世长存。其有恐胜周游列国，崔道郡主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16自觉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四端之方，心别义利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配义与道，治大治邦治妙治邻。苏武困苦历19载，汉节手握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不入使命。饮血吞毡不灭忠心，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成终。忠臣易守，佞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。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豪何惧此生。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满江河中。宋末三杰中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气显正气，歌咏千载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，在世忠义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何同印证，奈何以示独钟一心。公常仔细，八卦不会，大开普度芸芸众生。大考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无信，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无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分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收己言虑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四读八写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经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敬群臣，必有感应。诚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标字不生，磨秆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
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尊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先修远者积握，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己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形，意气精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心经天灾勿忽时空。空在后三空，四后五空，六后七空，八后十后手。现在打口啊，配人谢谢的。请副组长，请你把麦克风关掉哦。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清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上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神皇来对号，报是灵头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受罪三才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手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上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
十念三遍神鬼判，往两邪魔化为尘。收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菜宝阿弥陀佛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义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、姓氏同姓名。义子赵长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治所治导，治所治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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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尊佛。感恩。谢谢师尼讲师为我们导读哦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，晚安。谢谢前贤慈悲啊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啊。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队、各位副领队哦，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再见哦。晚安。前贤，晚安。